给这玩意好使是吧？这大土豆片还，哎呀，我才想起来呀，人说里边吧哈，还有一个就是怕碰手上嘛，不是哈？有一个就是插着这个土豆往上插，不是手拿着，不容易插手吗？它有个那玩意儿。说有个是啥玩意儿？有没有就这个玩意儿还有个东西是这里边？有没有那东西了？我拿。啊？有那个插土豆片那个玩意儿是不用手拿着，手拿不容易碰手嘛。我听人那网友说的，上回我咱没捋户，看有没有那玩意儿？是有那玩意儿？有没有那玩意儿啊？这个啊？不是这个吧？不是这个玩意儿。这个不是这个玩意儿，这是打土豆皮儿的嘛。啥玩意儿？啊，不会使。哎呀，不是这么使玩意儿，他让我乐乎。哎，你这好使。啊？这是这好使？这好使，不碰手，这塑料的。那玩意儿是活的。是好使？这是塑料的，它那是铁的，人这个片儿都是塑料的，不拉手，安全。有辣椒吗？青椒啊？青椒没有，有红辣椒。啊，红辣椒炒土豆片啊？啊，行。还是有青辣椒没有？你不是有大辣椒吗？还是有青辣椒。大辣椒有没有？有。哎，大辣椒炒土豆片不行吗？那小辣椒能摘它的还辣摘呢。摘辣椒还辣。接了。王哥下的吃不了，人家下心。啊，你胃疼，你吃太多了，我瞅你，你不能吃太多了，你吃东西太多，吃的别吃凉东西。哎呦我天，少吃雪糕吧，多喝点热水。哦，多喝点热水，胃疼。你吃太多的，我每次吃东西吃那多，少吃点肉，别喝凉水了，胃疼。吃太多了，你消化不良。那谁呀呢？直接到肚，这姑娘摔了。有摔了，他跌了。小他家给的。谁多大给的？这土豆是新土豆吗？陈的。陈的还能搁到现在？现在还能有？还挺好，没扎地上，没坏啊。没坏。没坏。年头难看。老奶酱，看没有了，等会给你。要料呢。等会了啊，等会我打。去了，小猫去了，哎。没有了，没味了。等会给你，给狗食猫食少。给它狗食，别给狗食，给猫食行。吃完再说呗。吃那还有料。整个胃，就这点猫食喂出一袋。行，他要吃狗粮，能行吗？哎呀，问这个，那猫狗粮不能给你吃。对。给你吃这个来，再有小猫、狼猫，快点，哎呀，回来这呢，猫食在这呢，你吃个这个，不吃它吃，还吃狗，吃这个，吃这个，我老姨给我小店，够吃了吧，得了。现在够了，那就够了。猫食在这两边呢。这个猫真好看，像它一样样的。这还带小猫呢哈。这狸猫。我死大爷！我猫咱说我这抱俩呀，抱一个。咱你给我吃酒去吧。你给我酒不用你抱。行，撒大力能给。小鸡也饿了。我愿意料，
让他剩饭给他的，出呀！猫都吃胖了哈。看不见黑毛的，是个猫脸，成猫粮吃胖了。快给爷爷。点一盏心灯，愿人人平安幸福。点一盏心灯，愿大地平安吉祥。点一盏明灯，照亮黑暗，照亮大地。点一盏明灯，照亮每个人的无靠心灵。点一盏明灯，照亮每个人的希望之火。点一盏明灯，照亮世界每个黑暗的角落。光明的莲花灯，照亮世界，照亮每个角落。静静的莲花灯，一朵接一朵，照亮无明，照亮智慧。七彩的莲花灯，一朵接一朵，照亮人间，照亮希望。点一盏心灯，愿人人平安幸福。点一盏心灯，愿大地平安吉祥。点一盏明灯，照亮黑暗，照亮大地。点一盏明灯，照亮每个人的无靠心灵。点一盏明